喂，我忙了整个早上，现在总算有点时间可以喘口气，看看电视。而你呢，一整天无所事事的，我还真担心你会闷出病来的。Hello， 青霞，好久不见啊！哎呦，家里一大堆事情等着我去处理，可忙死我了。哎，没事，可以聊，你说吧，我听着。哇哦，这件事可大可小哎，要不这样，你等着我，等一下我换件衣服，马上过去跟你分享我的想法，好不好？就这样，好。对不起 ，I'm pretty busy， 我没有空跟你聊天啊。哎呦。500天，走得我疯疯癫癫，这场战役好多年，输赢早就放在一边，人生不来细之言，不要说我很可怜，再傻又哪绕几圈，我依然要风度翩翩。创业人生，男人的模样，遍体鳞伤抵不过心中的微光。末日前夕，我说了算，都倒数了，疯狂才是真传，轰轰烈烈打一场，生命中最后的灿烂。谢谢你陪我一趟，一起来见证我的光，该走的路我已走完，没后悔没遗憾。哎，同乐会的活动好像吸引不到这里的昂哥，拿会员的人数每年都在下降，再这样下去啊，同乐会迟早会变成妇女协会的，而且每一个女会员哦都会变成怨妇。你也太夸张了吧？一点都不夸张，很多安迪都跟我说，他们的孩子都长大了，不需要照顾，而且他们跟他们老公之间也没有共同的兴趣，迟早会离婚的。照理来说，这些昂哥退休过后应该很有空的吗？你说他们在忙什么？我觉得呢，我跟你说，如果他们真的忙的话，那还好。最怕的是那些整天待在家里，要不是清理这里，就是清理那里的，要不是换传单，就是换隔灯。换完隔灯，他们就煮饭给自己吃，吃完过后就看电视。哎，这样很容易得 depression 的。还有那个老人痴呆，你肯定不会有事啦。你那么忙，请容许我发言。Sorry， 你讲。其实我是有办法吸引男士来同乐会的。Really？ 跟你分享一个理论：男人是群体动物，在人类的进化史当中，群体生活意味着更高的生存率，所以男人在群体当中容易模仿强者来学习技能。所以一般来说，男人在社会文化压力下，容易模仿群体行为以获得认同。哦，我讲的浅白一点点，就好比如说，有一群男人在健身院健身，另外有一个男人看到了，他也觉得，哦，我是应该去健身了。So you got it? I think so。啊，那你有什么 suggestion 吗？让我想想啊。串珠珠，哎，sorry 哦，我抽不到时间哦，我没空哦。我比他们还要忙，我没有兴趣。不是，其实我是希望你们4个能够帮个忙，露个脸，凑个数，让大家知道同乐会
是可以吸引到男会员的。我不是演员呢，你叫我做我不喜欢做的事哦，还要装出好像很喜欢的样子。对不起啊，我做不到，我做不到。我是演员，你要的效果我肯定做得到，但是我的演技是用来感动观众的，不是用来欺骗老百姓的。其实你可以考虑啊，在同乐会搞一个类似雕花场的活动，让你的会员跳跳舞、唱唱歌，然后吊花，然后给他们认识一些新的朋友。到时候我肯定啊，一定会有一堆老安哥排队要当你们的会员。你们别小看串珠珠这个活动，它是可以让你们发挥创意，让你们的脑部保持活跃。那夫妻俩，喂，你们看啊，我女儿最近教我一个新的 app 啊。哇拍照的很好玩的，我孙子叫我做 DIY 的游戏，你看很过瘾的。怎么玩啊？这个哎，最近啊，我跟我老婆每天去散步，走了很多地方。原来新加坡有很多好玩的地方，我们还没有去过。哎，我有照片。那其实我们串珠珠呢，串的并不是珠珠，而是我们的心。你想说什么啊？你年过花甲，满头白发，可是见到孙子就慈眉善目，容光焕发。但试问一下，身为好爷爷的你，可曾亲手为自己的孙子做过一个爱心的玩具啊？你一心想当好爸爸，那肯定送过鞋子、衣服，甚至首饰给你女儿。但试问一下，这18年来，你可曾亲手为自己的女儿做过一样东西？你爱情专一，爱妻如命，但试问一下，身为24孝的好老公，可曾为自己的老婆做过一份爱的礼物啊？还有你，哎，你不要指着我，也不要看着我，我孤家寡人，我不需要为任何人做任何事。那你信不信吸引力法则？啊？你不是一直在找对象吗？是啊，可是还是找不到。那就用心做好一份礼物。那凭着你的坚定信念，每天想着把这份礼物送给你心爱的人，那这样，你的真命天女就会出现了。所以我说呀，你们一定要好好珍惜这一次的机会，把珠珠串起来，把心串起来，当个好爷爷、好爸爸、好老公、好男友。欢迎我们4位大哥的降临。我们的同乐会一向是没有串珠活动的，这次都是老鹰昂哥安排给大家的。来，我们一起谢谢他。不用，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了。好，来，开始。是啊。你需要帮忙吗？不用。你不用帮他的，他是神枪手，穿洞很厉害的。喂，哎呦，嘿嘿，对呀，再远的目标啊，他都射得很准呢，眼前的反而看不到啊。哎，你可以专心一点嘛，不要一直讲话，这样串下去，明年都串不完的。sorry。哎呀，错了，不是这样的。哎呀，这样啦。安迪，我刚刚学而已，你不可以不要这么凶的？哎，你头发比我还白哎，你叫我安迪，没礼貌。你弄安迪生气了。哎，你是不是那个？哎呦，你好眼力啊！我就是那个电视明星哦。哎，等一下，我帮你签名 ，OK？ 不吹牛了。哎呦，你都这么老了，还被人家骗财骗色。传出。Well done。哇，哎，很漂亮哎 ，Everybody 来看看，so pretty。
黑妹，哇，你好厉害嘞！对，这个是猫头鹰的。这只有没有？哎，我这也不错嘞，你看。是。可以弯读弯，教我们怎么穿啦？可以，没问题，没问题。我也要学，我要这个我喜欢这个，这个不，看着我拿这个。这个可以嘞。这样配比较美一点。我要做配法，我要做配法。我喜欢是，这个是可以，它这个是配这个，你要提。哎，老鹰真爱出风头啊！他死性不改。喂，过分。哎，你们别走啊，留下来拍张照吧。你是男主角，你就拿你的猫头鹰跟你的安迪粉丝去拍就好了嘛。我们几个都是 KLF，拍不拍都无所谓。你故意叫我们来出丑，是要衬托你出风头吧？我还以为你改变了，原来你跟以前还是一样的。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们误会我了。就当给我一个面子，进去拍张照好吗？如果不是给你面子啊，刚才坐在我旁边那个老安迪啊，我早就把他骂得像狗一样啦。找到了啊！来，你看这里有这么多串珠手机套，喂我们可以边喝咖啡边选。 OK 了 OK。我要买一个给我的孙子。哎，帮我买一个。我也一份。You see， 男人在社会文化压力下容易模仿群体行为。放心吧，我还有千百种方法可以帮同乐会吸引男会员的。Really？ 问题是，要吸引老男人，得问自己一个基本问题：什么问题？这些老男人到底在哪里？来，我先帮你开啊！哎，你的啤酒来了！来，我帮你们倒，来！哇，终于到我了！刚，你喝太慢了，快点啦！干杯！先让爷爷看啊。我要看 Lego Friends。爷爷要看黄金年华。我要看 Lego Friends。你已经看了一整天了，来给爷爷看。来，给我。啊，给你看。按不到了。为什么也按不到？哦，真的按不到了哦。是你弄的啊？老婆，怎么了？我们家怎么了？我们家有老人味。OK， 哦，不哭。哎呀，爸年纪大了嘛，啊。不止老人味，还有油
烟味，还有屁味，还有尿味，我真的受不了了啦！我把窗开大一点，空气多流通就没事了啊。我们家的床还不够大，你知道新加坡老人的平均年龄是几岁吗？83岁哎，爸今年才70岁，就表示我还要跟这股老人味一起13年。你不要这么说，难道你要爸早点这样啊？我没有这么说，你不要诬赖我。我只是想说，看未来的日子里，我可以跟爸找到一个好好相处的方式。我没有要他死，你不要污蔑我，你不要鄙视我，你不要侮辱我。我没有，老婆，你不要生气啊！你不要生气啊！老婆，对不起，不要生气，不要生气。皮特，10点半还不要睡觉啊？是啊，我叫他睡觉还是要玩，睡觉。你赶快睡觉，睡不醒就糟糕了。每天一直玩。也是给爷。爸，早上老师打电话给我啊，他说伊藤上课的时候打瞌睡，不专心上课。是吗？而且已经连续好几天了。你看他现在每晚临睡前一直跟你玩，都不肯自己好好睡觉。你放心，明天晚上开始我会逼他早一点睡觉了啊。爸，伊等以前自己一个人睡的时候啊，时间一到他就会上床睡觉了。我真的是很担心，再这样下去啊，他的成绩会退步。不然今天晚上开始，我睡客厅可以啦。不行啦，沙发这么不舒服，还是你睡国艺的书房。书房里面呢有一张我们从欧洲订回来的 lounge chair， 很舒服的，你就睡书房吧。可以。可以哦。好，我帮你整理一下。你怎么在这里啊？哎呀，我不想打扰伊人，所以就过来这里睡。对不起啊，吵醒你了。你这么晚了还要工作啊？我通常这个时间跟美国那边的同事开会，没关系，你睡，我出去开。不，你继续，我出去。我出去可以了啊。爸，没关系了，爸。我出去啊。爸，你为什么睡沙发哦？昨天晚上不是跟你说叫你去国艺的房间睡？是，昨天晚上国艺要开会，我就跑回沙发睡了。我本来要睡了，你知道，这几天晚上天气特别热，我就跑去洗个澡。洗了澡以后呢，肚子有点饿，所以呢，我就泡杯咖啡，吃饼干，吃啊就睡着了。你别动，待会我会收拾的哈。小心爸，小心。OK。我就跟你说不要睡沙发啊。我都说别动了，待会我会收拾的哈，别动。连窗口都没有啊，一看就知道是 storeroom 了。你这个媳妇啊，太厉害了，把你从睡房赶到书房，又把你从书房赶到客厅，然后再把你从客厅赶到工人房。你最好小心一点啊，搞不好过了不久，他就会把你赶进厕所。你的病情是不是越来越严重啊？你忘了你曾经天不怕地不怕，谁都敢打，谁都敢骂。为什么现在什么事情你都逆来顺受了？一个两个干嘛那么激动？不就是一个睡觉的地方吗？何必那么计较？睡哪里不重要，最重要的是我跟我的儿子、媳妇还有我的孙子，3代同堂住在一起，那就够了。对了。好了，人家都不生气，我们气什么？就是咯。最近我在网上听到一句话：人在有限的时间里
活出精彩，凡事看开，这才是我们应该追求的人生。对对对，说得好啊！最近我的人生是越来越精彩了。我跟我老婆散步啊，最近又走出新的 pattern 了哈。哎，你们看，有几种动物的 pattern，你看。你们看，最近我带我女儿啊去玩密室逃脱，根本就不像父女啊，像两兄妹啊，对吗？大家早上好，你好。刚才我听到你们说，人在有限的时间里活出精彩，凡事看开，这句话我喜欢。哎，今天下午我们同乐会举办一场非常精彩的刺绣活动，如果四位刚好有空呢，可以过来听听看看啊。我昨晚睡得不好，我回去睡午觉。哎，走了，没喝过的给你，好不好？我女儿找我了，我走了啊，拜拜。哎喂，拜拜。我要跟我老婆去散步。哎，我这几天有拍戏啊，我也回家看剧本啊。阿虎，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呀？会刺绣的女人多半是气质非凡，秀外慧中。哎呀，指尖上的柔情，岁月中的温婉，这女人呐，美的并不夸张，但却叫人过目不忘。你到底想说什么？来，请进一步说话。说咯。有几个新加入的女会员，单身的。今天下午会来同乐会参加我们的刺绣活动，我可以适时的为你穿针引线，怎么样？我怕时间安排不到。什么时间？2点。尽量安排了，再看看怎么样。好样的。怎么样 ？OK 吧？很好。来了，进来吧。不是刺绣吗？改变了活动，这叫拍错，也是真相我的一种啊。那请问我的气质非凡、秀外慧中在哪里啊？其实气质这种东西啊，是源于内心，外表是看不出来的。有出白灯。来，走吧。哦 Are you okay？ 哎呀，你们怎么了？最近都心不在焉的，一直扎到手。是啊，最近你们是不是遇到什么烦心事啊？看大家都愁眉苦脸的。别提了，都怪我那个老不死的。哦，最近他每天都去咖啡店，一待就7、8个小时。昨天我就跟踪他，发现原来那边来了一个新的啤酒女郎。对咯，我家那个也是，最近每天为了看那个女人，在咖啡店喝到烂醉才回家。哎，我老公也是嘞。昨天我偷看他的手机里面全都是他偷拍那个女人的照片。我一看到那个女人的样子，就知道她不是什么好东西，肯定是想骗我老公的退休金。老鹰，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办？据我所知，最近有些咖啡女郎在咖啡店工作不到2个月就不见踪影了。她们通常会跟不同的男人借钱，然后就消失不见。可没多久，她们又出现在另外一间咖啡店，故技重施，又借钱，然后又在玩失踪。这惨了！上个礼拜我老公跟我借钱呢，一定是给那个贱女人花。不可以，我回家跟他没完没了。喂，大姐，请听我说说我心里的一句话我觉得你们现在要做的呢，就是冷静一点。这个贱女人勾引我老公，想骗他的钱，叫我怎能冷静？哎呦，大姐，你看你现在火气这么大啊，跟那个啤酒女郎比起来呢，那个啤酒女郎呢就显得更温柔体贴。虎哥，
你曾经也是被人家骗财骗色，应该很了解我们现在的心情。你为什么还帮那个女人说话？我不是帮那个女人说话，我只是想提醒你们哈，很多老人家为什么这么喜欢去咖啡店跟那啤酒妹聊天呢？因为他们在家里没有人跟他们聊天讲话没有人关心他们嘛，对不对？所以他们才会去。所以就去找狐狸精谈天啊！明知道他们是要骗他的钱的，这样也甘心啊？我们在家里也没有人跟我们聊天，也不见得我们要去外面找别的男人聊天。是咯。哦，那如果我是说如果如果那咖啡店的老板请了一些不穿衣服的猛男来买啤酒，那你们敢担保你们不会去捧场吗？会吗？会吗？会吗？我告诉你们你们看了一定会流口水的，而且呢还会马上噗就扑过去了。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我们很有分寸的，你不要乱说话。好了，大家别吵了。我了解大家的心情，你们是担心老公被骗是不是？所以才会这么激动。这样吧，我会去咖啡店看看，了解情况。如果这个啤酒妹真的是图谋不轨的话，我一定会想方设法阻止她。阿虎我们去商量对策，看看如何对付这个贱女人。对，我们去对付那个贱女人，我马上就走。OK。就是她，就是这个臭女人！你这个贱女人，这里这么多男人你不勾引，偏偏要来勾引我老公，你真的很不要脸呐！我老公他有心脏病的，你居然还坐在他大腿上跟他拍照，你要不要脸呐你？他会死翘翘的。骂够了没有啊？骂够了就请你快点回去吧，化个妆，换一件性感的睡衣去勾引你老公，这样子呢，他就不会过来这边给我一个机会去勾引他了。你们说是不是啊？对。哎呦，除了精神上的支持，你们是这个女的蛮凶。实际上的支持呢？好，一定来2瓶，来1打。谢谢，感动，马上来啊！哎，撞的人不用道歉啊。那你还不跟我道歉？臭女人！brother， 我可以坐这里吗？坐。谢谢。这里看得比较清楚，这个女人有点霸气，身材好，有女人味，我喜欢。你们小心一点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女人她很厉害的。是吗？怎么样？最佳女主角演什么像什么？我看这些老顽哥都不是她的对手，玩不过她。你就玩得过人家？玩过才知道。打算怎么玩啊？酒后吐真言，人一喝醉就会讲真话。到时我们就让他原形毕露，不管他是白骨精、蜘蛛精还是狐狸精，都敌不过我汹涌澎湃的酒精。哎，这2位帅哥第一次来啊，没见过你啊。这个干嘛？害羞啊？我怕对你一见钟情。真有幽默感，有加分哦。谢谢你们支持啊！希望过了今晚之后呢，每晚都会看见你们，说不定我们会2见钟情啊。那还不容易，只要你现在坐下来陪我们喝酒。我保证每天晚上我都到。我怎么喝酒啊？我还得做工啊！如果喝醉的话，怎么赚钱？你要养我啊？养就养咯，就养你1个晚上。你每陪我喝1杯酒，我就给你50块，怎么样？怎么样？你不相信啊？我跟你说，放心好了，我很穷，穷到只剩下钱。My money。
今天晚上你能赚多少，就看你的酒量有多好。OK？ 嗯。其实我的酒量不是很好的。哇哦，说自己酒量不好的人，通常都是千杯不倒。不过今天晚上你碰到我这个是万杯不醉，所以你要拿出你的实力哦。嗯，你先开始吧。啊，没问题，呼怕呼啊，来。嗯，你也来啊。好啊，好啊。干杯！来，干杯！再干，干杯！谢谢老板了。再。来，再多一点点啊。OK。来，干杯！干。哦。哎，你睡了，别哼了。谢谢你们啊！我没有醉。哎，再来一桶。简直是一派胡言。那，吐归吐啊，有件事情我还得声明一下，刚才我们输了1000块钱，1人1半，你还欠我500。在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来。哎，起来，站好。我跟你说，这个女人由我来应付。你刚才已经应付了，结果呢？如果我没有办法搞定她，那你就怎么样？我叫阿虎，我叫妈。得了。大哥。再来一杯。再来一杯。坐吧。慢慢来。再来一杯了。坐下。迪士尼。美女。来，跟我走啊！今天我们要一起画你最喜欢的动物。我最喜欢的动物牛，上次不是已经画过了吗？哎呀，不好意思，我搞错了，应该是我最喜欢的动物，你的生肖。你会画马？会啊，昨天我试过了，没有问题。你昨天悄悄溜出来 Reggie 对不对？要给你惊喜嘛！来，跟我来。哎，拐了这个弯直走，就差不多要完成了哈。来，走快2步，走快2步。哎，老婆，怎么样啊？怎么这么不小心呢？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右脚好像没有力了。哎呀，我先扶你过去那边坐下来，看看伤的怎么样。来。来，
来，小心一点。爸爸，我想玩这个。好啊。哇，这只熊熊好可爱！爸爸，你可以帮我赢吗？不，你自己来试试运气。老板娘多少钱？10块。10块钱。OK， 谢谢。就用这个短枪，好。站稳啊，放轻松，站稳。Oh no！ 这个差远了，再来。OK， go。爸爸，我不要玩了，还是你来吧。你这么肯定我可以射中？好，老板娘，我换长枪可以吗？哇哦！谢谢爸爸。喜欢吗？喜欢。不过我敢保证啊，1个星期后你就不觉得这只熊熊特别了。怎么可能呢？它这样可爱。是可爱，但是我有一个方法，可以让你永远记得这只熊熊。什么方法？自己来吧，来，我教你，手握着，顶住啊，要感到有点压力，看这边，aim 准啊，吸气，吐气 ，hold 住，按，耶！再来，爸爸你好厉害！再来呀！哇，你们这几个 SOF 老安哥，还有那么年轻、那么帅气的时候啊！你看，你爸爸是不是很 handsome？其实老天呢对他们很不公平哎。为什么？你看他们这几个老成这样子，真的是老鸟了。哎，幸亏啊，我平时有保养，有护肤，还有丽莎阿姨也常常煲汤来给我喝。你不要自恋啦，是因为他们比较辛苦，所以老得比较快。他们比较辛苦。不是你说的吗？执行任务的时候，他们要跑来跑去，跑东跑西对付敌人，而你呢？你只需要躲在一旁开枪，射中敌人就可以了。你以为开枪射中敌人这么容易啊？万一那一枪不准，他们就会发现我的位置，那到时啊，我就马上降哎。Say goodbye。你能活到现在，就说明你百发百中，就像刚刚在夜市一样。呀，哎呀，如果以前有这些照片可以拿给我同学们看，让他们知道我有多厉害的爸爸，那就好了。爸爸，你怎么了？我在想，如果你小时候一直跟我在一起，那该多好。可是，已经回不去了。爸爸，你是神枪手，眼光呢就要放得远一点。过去不重要，对，未来才重要。哎呦，有个女儿真的是好甜啊！我们家等下会有一个 housewarming party， 我会有朋友过来这里参观我们家，聊聊天，吃点东西。几点了？快了，快了。那我换件衣服。不用，不用，不用。我是怕他们过来的时候可能会参观这里啦。你放心，我会收拾一下的。也不用吧。他们来的时候，我担心在这里聊天声音很大，会吵到你。哎，我那些朋友啊，他们每次讲话就很大声的，我怕你受不了。你是担心他们看到我睡在这里，会觉得你虐待家务，是不是？不是吧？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不是会睡午觉吗？我就是怕他们真的声音很大，会吵到你睡不着。也对，我睡觉最讨厌人家吵了，我醒来会骂人的。
你放心，我出去走走，顺便在楼下运动运动。不好意思，爸。老婆啊，老婆，阿牛，我在这里。老婆，为什么你会跌倒啊？我的脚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没有力。来，我扶你，你慢慢站起来。来，哎呀，小心，我看你要去医院检查一下了。来 ，Cheers！ 好。我开门。吕姐，为什么不接电话也不回简讯？我有朋友来在聊着天，我手机又没有在身上。爸呢？爸出门散步了。你怎么可以让他一个人下去？万一迷路怎么办？他下去多久了？我不知道哎。爸，爸，怎么跑下来啦？你以后要下来呢，就跟国义还是安娜说一声，叫他们陪你。你是不是又迷路了？我带你回家。我没有迷路，我只是不想回家。医生啊，我的太太没什么事吧？李先生，你太太得了脊髓性肌萎缩症，也就是俗称肌肉萎缩症。70年的人生，有苦必有乐。好餐。有得必有失。有谁真的能在有限的时间里活出精彩，凡事看开呢？那时候什么都不怕，一双旧鞋就闯天涯，世界多大也不管它，摔了几次也不回家。后来各自忙着生活，有时连电话都不多，但只要一句你在吗，就已足够。我们不常说兄弟情有多厚。各位，扫冰计划目前已经进行当中。参与这次计划的扫冰者，除了我之外，还有一位身经百战，也曾经是网络诈骗案的受害者的虎哥。虎哥目前正在小心翼翼、一步一步靠近这位蛇蝎美人，试图掌握她诱惑酒客、骗取钱财的行为。一旦证据确凿，我们将他绳之以法，
我老鹰向大家保证，只要有我在的一天，我一定会为大家伸张正义。任何的不法之徒敢在这里撒野，我老鹰一定会斩妖除魔，替天行道。